这些个乌克兰民族的叛徒，是吧？被美国主子、欧洲主子给耍了，叛徒的结果永远是这么悲催。视频中这个激情演讲的男人就是我国著名的鹰派大佬艾约进。艾约进有多神？八年前精准预言俄乌战争，就连美国、欧盟的态度都研究得一清二楚，真是令人不得不叹服他的远见。百度一下艾约进，了解更多相关信息。大炮是用来丈量国土面积的，尊严只在剑锋之上，真理只在大炮射程之内。这是艾约进最出圈的一句名言。艾约进是谁？为何他去世七年后仍然有人在网上怀念他？1958年，艾约进出生于天津的一个红色家庭，父亲是一名党员，但在特殊年代，艾约进的父亲受到了不公正的对待，最后含冤去世。这对于艾约进来说是一个沉重的打击，但他却并没有自暴自弃，反而开始奋发学习。高考那年，他以优异的成绩考上了南开大学的哲学系，并在毕业后留校任教。当时南开新开了一节军事理论的课，正是艾约进负责，这开启了他与军事学科的不解之缘。以往的军事理论课程都是枯燥没有意思的，很少有学生会报名学习，但自从艾约进来了之后，军事理论课堂堂爆满，原因无他，只因为艾教授上课实在是太有意思了。艾约进上课从不干巴巴地讲军事理论，而是会举各种例子，让军事理论变得生动鲜活起来。更让同学们喜欢的，还要数他那霸气的观点。那句“中华民族要富强，先干的第一件事就是灭掉小日本”，就是艾教授的发言。台下的学生纷纷鼓掌，但一些爱好和平的人士却不干了，觉得艾教授这是在教坏学生。对此，艾教授解释，他所说的灭掉小日本，是指灭掉日本的军国主义，并不是灭掉日本民族。二战结束后，日本军国主义未被消灭，这才导致了这些年日本频频出现右翼事件。当然，艾约进并不是嘴上说两句，过过瘾就完事儿了。作为一个军事教授，他切实地给出了解决方案。艾教授说，我们想要消灭军国主义日本，首先就要学会向我们的对手学习。日本曾被唐朝打败，曾被美国打败，但这却没有打倒他们。他们一次又一次的隐忍学习，直至成为世界第二强国。在这一点上，日本是值得我们学习的。只有当有一天我们能够超越日本，碾压日本，才能够真正的消灭军国主义日本。除了对日本的精准分析外，艾教授对俄罗斯和乌克兰这对冤家也很有见解。早在八年前的一场讲座上，艾教授就曾预言，乌克兰局势恶化的最坏结果就是普京出兵，而美国、欧洲等对俄罗斯的制裁手段很可能只限于经济制裁，而不会出兵。如今的局势与艾教授说的不谋而合，普京的确出兵攻打了乌克兰，而欧美等国确实也并未出兵，只是对俄罗斯进行所谓的经济制裁。这里不得不说一句，艾教授真是太有远见了，他对国际局势的了解和把控至少超前常人七八年，要不然也不会在八年前就精准预言到俄乌战争。在南开的这些年，艾教授多次被评为魅力教授、最受欢迎教授，深受学生喜爱。然而就在2014年，艾约进突然被确诊胃癌。在他人生的最后两年里，他坚持要为学生上课。有人劝他多休息休息，他却说，中华民族要有血性，我宁愿倒在讲台上，也不愿意躺在病床上。即使到了人生的最后时刻，他仍旧关心着自己的学生，还在病床上见证了学生们的入党仪式。2016年4月21日，艾教授因抢救无效去世，终年58岁。重病缠身傲骨多，情如大海恋山河，忠心护国存肝胆，义薄云天动地歌。让我们向这位爱国的鹰派大佬致敬。您如何评价艾约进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互动，我们下期再会。